想知道鱼是如何睡觉的吗？鱼也是会睡觉的，但就像人类打瞌睡一样，因为鱼的睡眠是通过两个半脑球交替进行，另一个醒着时则另一半睡眠，每隔几十分钟就会有节奏的轮替。当鱼睡觉时会静止在原地，除了各种鱼的停滞时间不同，睡眠时所在的水层也是一样，有些会睡在底层，有些在中层，也因间隔时间较短，才会让人感觉它不用睡觉一样。这种短且保有警觉的睡眠特性，在其他的低等脊椎动物上也能见到哦。